今天我要讲的信息呢，是从哈巴谷书。哈巴谷书我把它分开谈。今天下午呢是第一场。假如弟兄姊妹有一年来跟我研究旧约圣经的话呢，当我讲哈巴谷书的时候呢，有一些的原则，其实你已经是明白了。当你研究旧约圣经，尤其是历史书、先知书，你一定要懂得它的历史背景，就是这么简单哈。我的讲题是无花果树不发旺的日子。今天我是讲第一堂，那么这个讲题呢是取自哈巴谷书第三章第十七到第十八节。虽然无花果树不发旺，葡萄树不结果，橄榄树也不效力，田地不出粮食，圈中绝了羊，棚内也没有牛，然而我要因耶和华欢信，因他因救我的神喜乐。旧约先知他们的特点，他们的一些的特征，你一定要抓得紧紧哈，那个原则啊。你问啊，其实他明白我讲什么的，因为他是我的助教老师啊。 OK， 第一，每一位旧约的先知在某一个时代都是上帝的发言人或者是代言人，这是我们福建人讲造不了一定的，就是啊，那个时代代表上帝，在那个时代，在那个时候向那个社会讲某一些的话，他们的信息呢几乎全面呢都是关乎到信仰、社会一些的道德伦理的问题，滥权或者是政权的腐败，国王的放荡，民不聊生的一种光景。第三点，每一位先知呢都有蛮强的、强烈的民族主义，很强的。他们对他们的南国也好，北国也好，他们对他们的民族是一种很强烈感。最后，信息时常也隐含着回归，或者是新耶路撒冷弥赛亚的救赎，主耶稣基督的再来，新天地新地的，大概啊，就是这一类的旧约先知，整十七本书都是有这类似的东西。现在我要讲一讲的就是哈巴谷的背景，它是和耶利米先知同个时代的一位先知，是犹大国被掳前一位的先知，可以说是已经最后的了。耶利米，当你看整本耶利米的时候，他就比较详细，大部分的子民都已经被掳到去巴比伦。哈巴谷他没有讲到他自己的光景，可是他讲到将要产生在他自己祖国的那些光景啊，这就是哈巴谷。那么他那个时代是一位犹大国的国王 King Jehoiakim， 是约雅敬王，
公元前大概是609年，还有598，差不多12年的日子。现在我问一问你，所有参加精兵系列的，我那班的举手，我知道你们呢，我只是要你举手而已啊，你不要骗我啊，快点举手，所以参加，不可能这么少人吧 ？OK， 你不举手我就问你了，你举手我就不问。OK， 我问 Edwin， 因为 Edwin 他没有举手。OK，Edwin，我问你，609年是个什么时候？我告诉你，609，公元前609呢，是南国第一批被掳的子民的开始。当你我讲了这句呢，你就知道它的严重性。The first captivity of the Southern Kingdom began in 609 BC. 609，等一下我们再看下去。OK， 约雅敬的年代，我们看几段的经文。我们请 Edmund Nen， 列王记下第23章36-37节 ，Edmund， 请你念。啊，继续。我要你注意，约雅敬行耶和华眼中看为恶的事，效法他列祖。哪一位列祖呢？等一下我们就思考一下。我们再看列王记下24章，我们请其实请你念。OK， 停下，哪个王？尼布撒尼下，尼布格内泽，他是谁呀？他是巴比伦的第一位来侵略南国的王。年代大概是609公元前。继续。刚才我说约雅敬所行耶和华眼中看为恶的是效法他的列祖，记得吗？他的列祖其中一位就是马拿西，因为马拿西所犯一切的罪，又因他流 无辜是吗？无辜啊，那辜字呢？无辜人的血充满了耶路撒冷，耶和华却不肯赦免。哈巴谷本身是这本小先知书的作者，哈巴谷第3章第1节，我们从那边可以看到。OK， 第一章第一节，我们先看。有写上吗？没有啊，没有。看看你们的圣经。
第一章第一节，先知哈巴谷所得的默示。第一章第一节，第三章第一节，先知哈巴谷的祷告。调用琉璃歌，调用琉璃歌。等一下我解释一下，这个到底是什么怪物哈？啊，等一下我解释。OK。第三章第六节说，先知哈巴谷的祷告调用琉璃歌。第三章第十九节，耶和华是我的力量，他使我的脚如快如母鹿的蹄，又使我稳行在高处。这歌交与令是吗？令长用丝弦的乐器。这几节的经文告诉我们，哈巴谷其实他是一位歌手来的，唱歌的。你还记得当以色列人他们要进入旷野的时候，上帝把他们分队，对不对？分了12个支派，有一个支派是利未派。利未派呢，有许许多多不同的工作，圣工，其中有一部分的人呢，是在上帝这个会所，或者是当时他们的会幕，他们是唱歌的。以后这个当所罗门建立起了这个圣殿的时候呢，他们是在圣殿里面唱歌的，好像你们的夸耶这样啊。啊，哈巴谷可能就是一位歌手。阿摩斯他是什么职业的？我又要问我的学生，阿摩斯是做什么的？恩宁。阿摩斯是个先知，那么他是做什么的？他是不是先知啊？他对，他是先知，可是他的职业是什么？他是采桑树的一位农夫。啊，桑树啊，一种树啦，那果子啊，果子啊，所以。这个哈巴谷呢是什么？唱歌啊。 That's what we sing together. OK, alright. 那么哈巴谷的心声，刚才我跟大家说的，每一位先知当他们要写上帝的小谕给他们的话语的时候呢，都有一个很强烈的催促。很多时候他已经是到了一个要爆发的那个光景，非写不可。我们看哈巴谷的心声到底是什么，他为什么要写哈巴谷书？约雅金行耶和华眼中看为恶的事，效法他的列祖一切所行的。列祖他的曾祖父是马拿西。假如我跟你详细的研究呢，马拿西的曾孙就是这位约雅敬。马拿西我们研究旧约圣经的时候，尤其是在列王记下，他是一个非常evil 是什么？邪恶的国王。OK, 我们请恩妮，请你念，在这个荧幕上，列王记下21章，慢慢看哦。是在讲到这个马拿西王。OK, start。耶和华在以
第五戒。他在耶和华殿的两院中，为天上的万象主坛，并使他和他的儿子金火又关照用法术立交鬼的和行巫术的，多行耶和华眼中他为恶的事，惹动他的怒气，并在殿内立雕刻的亚瑟拉像。耶和华曾对大卫和他的儿子所罗门说：“我在以色列众支派中所选择的耶路撒冷和这殿，必立我的名直到永远。”第八节，以色列人若谨守遵行我借所吩咐他们的，和我仆人摩西所吩咐他们的一切律法，我就不再使他们挪移离开我所赐给他们列祖之地。他们却不听从玛拿西引诱他们行恶，比耶和华在以色列人面前所灭的列国更甚。耶和华借他仆人众先知说，因犹大王玛拿西行这些可恶可憎的恶事，比先前亚摩利人所行的更甚，使犹大人拜他的偶像，现在罪。刚才我说，约雅敬指何耶敬，他在耶和华眼中行为恶的事，像他的列祖一模一样。其中一位列祖呢，就是玛拿西。刚才我们所看的那个经文，你就可以想象到玛拿西，或者是以后整100年以后约雅敬所犯的罪。我告诉你哦，我们中国人有一句话叫冰冻啊，三尺非一日之寒。东西没有这么简单，遇到约雅敬的时候就会产生这么一个悲惨，一个这么evil这个邪恶的时代，他肯定有许许多多的年日，许许多多的岁月，许许多多的日子，一路在催作。弟兄姊妹，同样你的生命的塑造也是一模一样的，今天你不努力，你明天你就崩溃。假如你没有好好去塑造你属灵的生命，你明天你是没有属灵果子，没有属灵生命收割的可能性。同样的，约雅敬他在那个时代成为一个这么邪恶的皇帝，是因为他的老祖宗已经开始了，就是这么简单的说法。在哈巴谷的时代是个完全没有法治，没有公理，十强七弱是吗的一个时代。哈巴谷眼看着一切的罪孽奸恶
毁灭和强暴显现在他的眼前。恶人围困义人，义人好人被什么残踏，被灭残踏。相反的，恶人好像日子过得蛮好，逍遥法外。你有跟我改吗？那些写错的字有没有逍遥法外？你有没有改？他是我的 checking， 有没有改？啊？没有啊。OK， 有些我没有写上去的。OK 啊，你是 correct 啊，都是。嗯。就是现在的背景，哈巴谷两次的询问或者是哀诉上帝，第一次是在第一章第一节到第四节。国中，请你念第一章第一节到第四节。先知哈巴谷所得的默示，他说：耶和华呀，我呼求你，你不应准，要到几时呢？我因强暴哀求你，你还不拯救，你为何使我看见罪孽？你为何看这奸恶而不理呢？毁灭和强暴在我面前，又起了争议和相斗的事。因此律法放松，公理也不显明，恶人围困义人，所以公理显然颠倒。刚才我不是解释了，这是个没有法治、没有公理、没有和平、没有公义的日子。哈巴谷看在眼里，上帝啊，这到底是什么一回事？为什么这个世界、这个社会是这么的无法无天？也根本就没有法治的一个国家、一个社会。那么也要回复他，是在第一章第五节到第十一节。所以来请你念第五章啊，第五节，第一章第五到第十一节。耶和华说：“不要向列国中观看，大大惊奇，因为在你们的时候，我行一件事，却有人告诉你们，你们总是不信。我必兴起加勒底人，就是那残忍暴躁之民，公行遍地，占据那不属自己的住处，他们威武可畏。”判断和势力都任意发出，他的马比豹更快，比晚上的豹狼更猛。马兵有跃争先，都从远方而来，他们飞跑无力抓食，都为行强暴而来，定住脸面向前，将掠掳掠的人聚集多如尘沙。他们讥笑君王，笑话首领，讥笑一切狂长，筑垒攻取。他以自己的势力为旋，像风猛然扫过，显为有罪。经文的意思很简单，哈巴谷他在面对痛苦哀诉给上帝。上帝哦，你看到这一群的人，这些原来是上帝自己指明的犹太人，为什么他活到今天这么样的悲惨，这么的残暴，这么的邪恶的日子，到底是什么一回事？上帝第一次的回应他，他说：“你等，我将会兴起一
些的外人，其实就是巴比伦人的超电，其实就是巴比伦，他们将会来侵略，将会来掳掠整个南国。这是上帝默示给哈巴谷的这个信息。刚才他说他们的马比炮更快啊，他们怎样怎样怎样，全部只是讲到这些巴比伦，他们将要来侵略南国的时候呢，他们不是好像 gentleman 这样跟你来的，他抓住你，掳着你，将你的手，将你的脚，将你的鼻子全部用铁链勾住绑住，千里遥遥的把你带到去巴比伦国。我不是讲过了，我曾经在这个伦敦这个博物院看那个一个相片，这些当然那个是北国亚述国，当他们抓到那些被掳的人之后，他们拉他们回去的时候，好像野兽一样把他拉回去，不是从这里拉到科罗伦布了，拉到你的家乡了，一拉了1500米，1500公里，可是哈巴谷不明白，那你可能其实上帝啊，我只是说我们自己的子民这么的恶化，这么的违背上帝的命令，为什么你偏偏叫一个外人，一些野人，一些残暴的人来攻打我们的国家？这就是哈巴谷第二次的深渊，明白吗？那这是 chapter 2:1 verse 12-17沉静啊，谢静啊，请你念谢静。OK， 12-17。说上帝啊，那你可能叫这些残忍的敌人来掳掠我们自己的子民到一个遥远的地方成为 prisoner 是什么？犯人。他抓我们好像那个网这样抓住，是什么？他用钩勾住我们的子民去到一个遥遥远远的地方，这不是太残忍吗？上帝，这是哈巴谷第二次的投诉，第二次的深渊。哈巴谷第二章第一节，
我要站在守望所，立在望楼上观看，看耶和华对我说什么话，我可用什么话向他诉冤状，诉冤。我告诉你，哈巴谷不明白上帝的旨意，从他的角度这是不可能的事情。我只是叫你上帝啊，你要惩罚我们自己的子民，使他们继续的回归信仰，信奉耶和华上帝我们的真神。为什么你现在搞到一些巴比伦来掳掠我们自己的人？为什么整个南国将要被掳啊？这一点他不明白。我要站立在守望所，从那个楼台上来看上帝，我要看你怎样继续的创造你的历史。他在等。 OK， 我就在这边停，到下次我再讲啊，第二场。现在我要跟弟兄姊妹分享一些的信息或者一些的教导。其实我有几个 idea， 我只是先讲第一个啊，今天下午先讲第一个。上帝的旨意作为未必是我们想象中的旨意，或者是作为哈巴谷，他有他自己的 idea， 应该他要上帝应该怎样来去做。哈巴谷，你认为哈巴谷要上帝做什么才分？我问你，不要他们被辱，对，其中是只是要惩罚教训他们自己 的子民就算了吧。为什么搞到这么严重，整个国家都要灭亡？不用这么严重是吗？上帝，这可能就是哈巴谷的意念，所以他第二次的投诉上帝。刚才我说上帝的旨意和作为未必是我们想象中的旨意或者是作为，而上帝又做什么呢？刚才我已经略略的解释了，以色列南国将会被掳。历史告诉我们，一被掳就被掳整七十多年、八十年的年间，上帝刑罚，有时候我们是吃不消的，吃不消。当他们八十年以后再回归的时候，已经是什么？面目全非呀，啊，对吧？面目全非，面目全非，也就是另外一个时代、另外一个时候、另外一个期间、另外一个国王、另外一个不同的世界，就是在巴西王的时候回来，甚至连巴比伦都已经亡国了。你可以想象，今日的信徒，这是我跟想弟兄姊妹大家分享的。我们要上帝成全我们的旨意，还是我们想上帝在我们的身上成全他的旨意？我问你，
弟兄姊妹，你是想上帝成全你的旨意，还是你想上帝在你的生命中成全上帝自己的旨意？这个问题是我们每一个人都要问的。路加福音书第一章，玛利亚她的经历。 OK， 国中请你念路加福音第一章38。对，玛利亚说，我是主的使女，情愿照你的话成就在我身上。天使就离开她去了。玛利亚说，我心尊主为大，我灵以神我的救主为乐，因为他顾念他使女的卑微，从今以后万代要称我有父。那有权能的为我成就了大事，他的名为圣。玛利亚在那个晚上的日子，上帝的圣者向他显现，显现过后她就怀孕，这个圣灵继续的安慰她，向她说，玛利亚说，我是主的使女，情愿照你的话成就在我的身上，不是我的旨意，而是你的旨意。完全的信服，完全的谦卑，完全没有自主，只是为了成全上帝的旨意。他只不过是纯粹期望上帝在他的身上成全他的旨意。马太福音26章39节，这是主耶稣基督自己的经历。他就销往前走，伏伏在地祷告说，我父啊，倘若可行，求你叫这杯离开我，然而不要照我的意思，只要照你的意思。今天许许多多的信徒，我们的祷告，神啊，求你成全我要做的事，求你成全我的事业，我的工作，我的家，我的安稳。主耶稣基督向天父祷告，然而不要照我的意思，既然你差遣我来，我就要完完整整的成全上帝的意思，上帝的旨意。主导文马太福音第6章第9第10第13b，你们祷告要这样说，我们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弟兄姊妹，我再问你一次，
今天你在这个世界上，你成了一位被神的福音、被神的救恩拯救的人。你要上帝成全你的旨意，还是祈求上帝在你的生命中成全他的旨意？这是个很关键的问题，很彻底、很严重。我要讲一个真人真事，因为这个真人真事也是我自己本身经历的，所以我觉得非讲不可。你知道这两个礼拜我没有在教会敬拜哦，你们发现到吗？美元你发现到吗？有啊，我告诉你为什么。我回去金马伦，金马伦福音堂是我的母会，我在那里信主，所以这次呢，我们回去团圆啊 ，reunion。有一些弟兄姊妹一离立了整50多年，45到50多年，第一次的重逢，离开母校以后。也离开那个教会以后，50多个人大概。那么其中有一位呢，是一对的夫妇，我就叫他孙医生和他的太太白医生吧。1962年，他们回应上帝的呼召，就去到金马伦来那个教会。为什么呢？因为当时的一位老人家，他开始了那边的教会的，他年老了，那么他就叫这位孙医生，当时他还在新加坡大学念医科，然后他们就上去了，他就还一般朋友就去了金马伦度假。那么度了假以后呢，他就这个也是 Uncle Sun， 他也是姓孙的，就叫做 Uncle Sun。 Uncle Sun 说，他们以后呢，你毕业了以后，你可以上来金马伦带领教会没有？因为我老了，我一定要离去。因为他斜下越来越 low 啊，他也是在那边看过那个医疗所的，可是呢，他是 medical assistant， 好像我以前这样啊，啊，我以前是做 medical assistant。啊，是做那种工作的，那么他就好了，这样就离开了。孙医生就毕业了，圣灵一路在他的生命中，一路在处于他。你要成全你自己的旨意，还是上帝在你生命中的旨意？他有一天，他就执好他的包袱，他就出现在金马伦福音堂，就在他们开始侍奉。牧养教会，他也带着他的太太上去。等一下我还要讲他的太太啊。他带他带上去，带领一般的年轻人，我就是其中一个。那么他们就他自己本身就开一个小小的医疗所，他太太就在政府做工，做 medical officer， 有一间蛮大厦的 bungalow 给他住。那这时候每天每个礼拜风雨不改，我们都去他的家查经，他带领我们查经，有什么特别的项目就请我们去吃饭。
用他的车来载我们。为了要牧养生命，1969年马来西亚和新加坡分家，他就回去了。他回去以后一路来都没有行医，就在许许多多不同的基督机构里面工作。今年八十一岁，行路都不得，都有多少啊？那么我在金马仑的时候，他讲完道，我跟他翻译，他就下那个楼梯，我都抓住他，个 step 啊。那么在那边两三天的时间，他跟我们几位讲了一句话，听好。当年他向他的未婚夫求婚哦，把医生还没娶老婆的，他那个时候很年轻嘛，很久。他的未婚妻。还没有嫁给他了，那么他问他要不要随我去金马仑，因为我在金马仑做这些事工。好了，他太太就跟着他。那么他也讲了一句话跟我们分享的时候，如果当天他的未婚妻不答应与他去金马仑的话呢，他肯定他还要去金马仑。意思是说，那段感情聊了就算了。弟兄姊妹，生命就是这样，你一定要有一个肯定的选择。你要当跑的路，你一定要坚持，你一定要持守。今天的年轻人，为了男朋友，为了女朋友，为了先生，为了什么都可以把它卖掉，将整个信心都卖掉，整个信主的历程完全没有意义的。今天你的信仰是建立在怎么样的光景下？你敢不敢说？你肯不肯说？假如你不随我去，我自己去，这段婚姻就断了就算了。你敢不敢在上帝的面前讲这句话？弟兄姊妹，跟随主没有这么简单，跟随主是一生生命的投入。现在活着的不是我，已经是耶稣基督活在我的心里，活在我的生命里。这就是孙医生的见证。我时常都说，只有两位弟兄影响我一生的人，影响我的思想，影响我的生命，影响我的价值观。其中一位就是孙医生。你要敢放弃，你必须放弃，因为你称你自己是一位基督徒。
没有这么简单。假如你是马马虎虎的话，你迟早你一定逃兵，你一定完蛋。有什么比我们信主更值得恪守的？我问你，男朋友吗？女朋友吗？爱人吗？事业吗？财产吗？丈夫吗？没有东西，我告诉你。如果当天我的未婚妻说我不跟你去，就算了吧。神的旨意还是我的旨意。很多时候上帝的旨意，上帝的作为，并不是你我想象中所要的。你一定要俯伏在上帝的面前，你才能够得着成为一位在神的面前受喜悦的人。今天许许多多的人，年轻人来来往往，来来往往，没有持守心，没有坚定心，没有肯定，没有力量。你一定要与生命影响生命。上帝圣经有一个永恒的原则，假如一粒麦子不埋在地上死了，还是一粒，可是当这粒麦子埋下去了，死了，发霉了，不见了，其他的生命，其他的麦子就长出来了。我问你，这位孙医生的麦子，这位孙医生的生命有死吗？没有，永远还是一粒麦子，永远还是那粒麦子影响年轻他的后辈的一代人。弟兄姊妹，你真的要在上帝的面前肯定你自己的方向，你不可以随波逐流，什么都可以，那你是跑不及远的。求主帮助我们，2016年刚刚开始，我们还有漫长的路要走，蛮多的事情要做，在上帝的面前，许许多多的事业为要为他做。我们唱这首诗歌，再唱一次，我们起立。146首。我们大家起立唱这首诗歌146首。火山呢146首。
愿一生献于你，愿尊主为大，我的灵以主为乐，我是我喜乐，你是我稳妥，你是我最坚固避难所。先我心寻求你，我的主，我奉献于你，我敬畏你，我敬爱你，主啊，我愿一生献于你。我们仍然站立，我们祷告。天父，我们在这下午的时间，我们恭敬的仰望，我们交托，将我们的生命再次放在你的恩手中，求主你使用，求主你好好的使用我们有生的人日，加添我们的力量，看使到我们能够看清楚我们所要当守的道，当跑的路。安慰我们每一位弟兄姊妹的心怀，坚定我们对你的信念，因为你是我们创始成终的神，创始成终的上帝，你开始了我们的生命，我们肯信，你也会将我们的生命得到一个圆满的结束。帮助我们每一位弟兄姊妹，使到我们跑这前面这个信心的旅程的时候，都能够时常与我们同在。我们祈求祷告，谢谢你，奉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圣名，阿门。请坐。Thank you.